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折落凡尘的轰烈，一剑划破日月，用血千万遍与我为己，生命所见。以血铸剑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，越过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真烈，为战胜不顾一切，这一场轮回下，让见证一世化改变。竟将9日之力凝于一瞬，冲破了玉阙禁制。荣渊困不住我，谢雪尘的玉阙禁制也困不住我，你的杀阵更困不住我。这天命术写尽了天下荒唐，就由本尊亲自毁了它。万年之痛，便从这一切祸根源头开始回起。天命神力的屏障，这一页到底记录着什么？神器不能有剑，更不能爱人，否则会被摧毁于世间。我要留在这里，等张明回来。当经脉从心口蔓延到指尖时，便会降下天火，届时就是萧雨。我不想混神探，我想做一回有感情的就人。为了这所谓的情，你宁愿死。如何用乾坤珠解昭明天意不可改，生死劫必有。乾坤珠只能转移伤害，如何转移？你与昭明之间必有一死。昭明，我喜欢你，想要和你成亲，你愿意吗？神无关种族，无关血脉，有悲悯之心，守护苍生才是神。我也即将沉睡，失去所有记忆，无力再救昭明。我又将他的血魄投入轮回之中，等待千年万年后的生机与重逢。君天，君天还未认主，你强夺不得。未认主又如何？唯有本尊克制君天。万年来，你竟都在阳奉阴违，看来情节惩罚还不够。昊天，我便全然催动情节命格，让你感受生不如死的锥心之痛。情节诅咒发作，神形俱灭才是终结。时间不多了，好好考虑，究竟是执行天意，祝福降临，还是在这冰雪中等待消亡？
尊上，您此行可还顺利？用不用给您活络下筋骨啊？哎，尊，干什么？有没有点眼力劲儿？尊上这副模样，一定是出了什么事啊？那这到底怎么了呢？你为何来？我来带你回去。披符之力，安能撼天？如此执念，亦不能与天抗衡。若不止步，便将殒命。回去，服药。服药。我要回去，带你回家。凤阳。为了这区区凡人，欲舍上性命吗？万年来，我以欺瞒为方式，想要寻求破局之法。我甚至想除掉世间至强者，让昊天无法降世。可这一刻，我突然明白，就算是除掉世间之强者，也无济于事。因为只要昊天仍在，就什么都不会改变。
或许我是时候换一种方式破局了。你想如何？所谓棋局，执棋者费尽心思，以棋子为足，想在规则之下赢下博弈。可若这规则本身就是错的呢？那执棋者还要继续吗？你以情节操控我，以命运要挟我。如今我不逼你动手，我可以自己燃尽神魂，即便情节不发作，我也可以将自己诛杀。我可为你解除情结，不必用燃烧神魂相胁。傲天，你也有紧张的时候啊！我已解除情结，为何还要以命相搏？自损之法乃是下策。下策又何妨？从今往后，你休想再控制我。我即便神魂俱灭，也要回归自由。该思虑的倒是你。天命书随着我的消亡，将不复存在。你的那些天道规则，又该如何执行？愚钝至极，即便脱离吾的掌控，吾亦会很快降临世间。到时你便知道今日所为，尽是徒劳枉然。你何苦如此？我并不爱你。我也不爱你，我爱的是11年前狱中伞下的那个人。你相信吗？这个世上真的有人会爱上自己的回忆，爱上回忆中的那个人。所以，到底什么是情？情是问不出来的，也许永远都不会明白，又或许在一瞬间就会明白。我叫风瑶，尘封的风，遥远的遥。若你当真失去一切，我也会陪在你左右，绝不离弃。
替身称职，原来一切都是真的。你带我进阵，不惜以身试身，一命扛天，而我却沉溺在这虚假的记忆中，怨了你万年。阿朱，你可会怪我？我怎会怪你？阿朱，你本是世上最赤诚的人，却遭强行改命，带着世人的唾弃和被安人背叛的记忆，苦苦挣扎，浮沉万年。这万年，你才是过得最苦的人。阿朱，这万年好长，长到我分不清何为真，何为假。我只知道，我当年庇护世人是真，如今痛恨世间也是真。但此时此刻，我突然很迷茫。若是昊天降临，众生毁灭，那于我而言，又是何种滋味？这滋味我懂。曾经的我，只是颗珠子，觉得世间万物与我无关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走近了你，我才明白世间对我的意义。为了一人，我愿意庇护世人，这便是你带给我的力量。如今，我将这份力量归还于你。在梦里，在幻境中，我曾见过你无数次。这一次，不过又是我的痴妄罢了。我的阿朱，再也回不来了。无论何时，我都在你身边，在你心中。但你心中也不只有我，还有万物众生。无论是邪念蒙眼，还是执念蔽心，每当你困惑迷茫的时候，记得问一问自己的心，它会指引你寻得你想要的答案。能指引你的，不是我，不是任何其他人，是你自己。圣君昭明，堕神昭明，魔尊昭明。能决定你是谁的，只有你自己。答案其实一直都在你心中。苍野满阁冰烛观月色，眼睛上盼的与你问问我的心。阿朱，阿朱，阿朱，阿朱！你终于愿意回来了。
这一程，我以为一切尽在计划，却差点毁了一切。谢雪晨，原来在这场迷局里，我也并不清醒。接下来的路，不是抗人，不是抗神，而要抗天。听起来多像是自寻死路啊！但谢雪晨，你放心，我不惧，也绝不会退。你是何时知道风瑶身份的？血亲之间的感应是最难以捉摸的。我早就有感觉，只是他不愿相认，我便也选择了尊重和等待。可没想到，再也没有相认的机会了。只要这世间还有人惦念他，即便离去，也不算结局。那你呢？你会记得他吗？天命书静观万载，浩渺繁复，大多的人和事是记在书上，而非心间。但风瑶死的那一刻，我忽然意识到，天命书上轻轻一句，淡淡一字，便会是这世人悲喜交缠的一生。是他的血，让我第一次看到了世间的色彩，也让我明白，在这凡尘间，也有值得用心记住的人和事，即便无关于爱。这是昊天降临的前兆。昊天，天命，用燃烧神魂相协，便能阻止吾降临世间吗？我尊已窥见万年前的真相，凝成了极致意念力量。君天认主，至强者再现。不出3日，吾便能彻底降临，清剿这错乱的世间。是你在幕后操纵这一切。这便是天命，一窥不透的天意。冥冥中，你们每一次的所谓反抗，都将促成结局的必然。天命，安心等候末日的来临吧。事到如今，我们还能做些什么？昊天灭世，势不可挡。难道就只能坐以待毙吗？不。或许有一人尚可力挽狂澜。古蝶竟能脱离熔渊自行飞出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异象频出，世间必有灾祸发生。各界均现异象，诡谲离奇，这谋世之景，定是昊天所为。开始了。暗域都有如此明显的异象，人界只怕更加严重。战眼玉隐，在。你们速许人界寻得天命，将他带来暗域。是。
这毒物竟能溶解结界，灵力根本挡不住这毒物。楼主，退吧！撤！小妹快跑！玄天门弟子，准备护法。先从这个走出关系，证明师兄，强敌一法将之力抵挡，会被毒物反噬的。即便时间要回，也不能在此刻放弃。我再一刻，便少一刻。好，先盟既为盟，便跟同进退，共生死。大家快上来！我们的大家族想要高出民难。大家放心，空舟的数量足够，我们等一下还要去别的地方救人。带百姓上浮云空舟。是。未曾想到，你我相见，也会有不再剑拔弩张的时候。万年宿敌，本该至死方休。不过，在末世之前，你没有相搏的必要。万年前的长明殿，你我曾下过一盘棋。那时下出了长生劫，无结果，无胜负。不如今日，你我再下一盘棋。万年前的棋局，你执白，我执黑。今日倒是有所调转。这世间本就不是非黑即白，就像当年的神祖，自诩天之正道，高高在上，却为神不仁，平造杀戮，根本不配为神，所以堕落成如今的暗族。一念成神，一念成魔，从来如此。黑子白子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本尊绝不当这棋子。也绝不会被昊天左右。世间万物本为昊天所创，你不想被左右，又能如何？天命书奉天行事，不也生了抚逆昊天的心思吗？否则你也不会应邀前来。既已来此，不妨直言。其实如今这浩劫，早在万年前便该发生。无人知晓昊天从何而来，何时出现。它像是一种规则，又像是一个永生于浩渺的造世之主。在昊天眼中，秩序重于一切。如今两界混乱，神气斗倾，四时失序，灾祸横生，仅靠你代行昊天法则力不足以。为世间至强者，可作无之载体，助无降临。昊天竟欲亲自旋转乾坤，补偏就弊。与其补错，不如重开。昊天足够强大，强大到不屑于修复世间的错乱轨迹。一旦运行失控，便会灭世重建。但昊天没有实体，无法直接来到这世间，只有通过附身至强者，才能降世。
而你，或者说昭明，便是昊天选定的至强之体。所以万年前，你将我镇于荣渊，并非顺应众神请命，而是故意为之。昭明上天弑神的那一日，便是他真正成为至强者的那一日。我顺势将昭明改命为堕神，镇于荣渊，这的确误了昭明万载，但这也是保全世间的唯一之法。你以为镇压昭明便能阻止吾降临？规则已定，秩序已存，至强之体不死不灭。无论如何阻止，如何改变，至强者终会再次诞生。直到万年后，昊天的灭世大计继续启动。看来万年的悲苦让你长了记性，懂得何为顺天而为。身为神器，本该顺应昊天，执行天意，这是我的使命，亦是我的宿命。不过这一次，我学会了虚与委蛇，瞒天过海。可我一路筹谋算计，却还是阻不了至强者的诞生。制定着世间规则，却又受困于世间规则，荒唐至极。这世间本就一片荒唐。我自诩创造了善终世界，可我们存活的这个世界，亦如善终之化。我们又被善外的谁漠然窥视着？万年前，天幕破开，我驻混沌珠补天时，意外被卷入天幕之外的另一个浩渺时空。那是我第一次亲眼所见，天外有天。在那个天外的空间，我窥见了世界的秘密。这世间就如同画中世界，一切被冥冥中操控着，预设着。我看到了一切因果，看到了整个世间的缘起，以及最终的崩毁。才发现我们的画中世界渺如尘埃。我试图改变，却毫无作用。于是我又回到了这个世间，因为画中之人，也只有在画中才能做些什么吧。浩浩寰宇，不知何来，不知其往，总有些窥不清、道不明之事。我常常想着，既有天外之天，那或许天外天在之外，甚至还有更强大的存在。但眼下，昊天就要降临，已是无人能抗之时。无人能抗，不代表无法可抗。你既愿意来谈合作，便是已经想到了解决的办法。你既派人邀我至此，说明你也已经想到了破局之策。那不如看看，你我所想是否一致。昊天杀昊天。没错，能对抗至强者的，只有至强者；能诛灭昊天的，也唯有昊天。你们刚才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想要布局诛杀昊天，怎么能少了我这个司晨神官呢？况且，我们一路同行至今，此番诛杀昊天，危险至极，
我绝不会让你独自前行。你我从混沌中诞生至今，你有那么多身不由己，却从未想过与我商量，总是自顾自地做决定。罢了，过去的恩恩怨怨，就让它过去吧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也不会再是孤身一人。而我们共同的目标也都是一致的，那就是消灭昊天。想不到，万年后的再次对弈，下出的依旧是长生劫。这棋盘并非你我在下，而是与昊天之博弈。世间规则本是昊天所设，这万年的因果，又何尝不是一处无休止的长生劫？在别人的规则下，永远无法克敌制胜，倒不如从此以后掀翻棋盘，再无规则。这一轮，本尊要让昊天彻底消失。诛杀昊天的关键有三，环环相扣，不容有失。首先，昭明与本尊需分别在万年前和万年后的时空迎接昊天降临己身，让昊天化为实体。而后，催动混沌之力与天命之力，将万年前与万年后的时空扭曲，拼接到一起，创造出超脱昊天控制的法则盲区，让两个昊天存在于同一时空。最终通过魔尊与昭明在法则盲区中的相搏，令两个昊天互杀消亡。此计凶险，变数诸多，却是唯一有胜算的方法。若要实现双时空昊天降临互杀，便需两个时空的我们跨越万年，并肩作战。唯有轮回境的时空之力，能帮助我们与万年前的自己进行对话，阐明一切，约定抗衡昊天之法。我已将一半混沌之力悉数归还，你可通过时空漩涡直接去见轮镜，取回时空之力。血逐渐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。烈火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炽烈，为战胜不顾一切。这一场主神，让见证一束花改变。轮镜参见主神。万年不见，你还是原来的样子，似乎也没有什么变化。万年不见，主神也如当初模样，但是却变了很多。如今我的名字叫穆玄灵，这名字我并不陌生。当日谢雪尘扛下38000道罡风利刃的考验，来到这里，
为的就是救活穆玄灵。他走时有没有说什么？他说了很多话，在我看来，不过2字：无悔。过去的万年，我忘记了自己从何而来，忘记了主神的存在，忘记了我要等的人是谁。直到主神复归，我才终于明白一切。这万年等待，多谢你。世间万物自有使命，缘尽有幸，得主神之念，存世万载，看尽春秋。如今轮回之境，时空之力，归还主神。愿主神得偿所愿，世间和乐永年。取回时空之力，可以操控轮回镜，连接2个时空进行对话，但要施展此法，有个前提，我们必须保证万年因果不变，否则一旦万年前的事情出现偏差，现在的世间就会发生崩溃。混沌之力可稳时空，天命之力可稳因果，届时我会和你一起守护这世间，不被乱序影响。若创造出法则盲区，能维持多久？即便耗尽神力，也就只有1炷香的时间。换言之，击杀昊天，就只有这1炷香的机会。若是2个昊天互杀消亡，那被其附身的载体，存活的机会也很渺茫。本尊若惧，此刻便不会站在这里。在杀昊天和从昊天之间，本尊选前者。开始吧。